在宇宙的宏大网络中，你的大脑是一组精密的量子天线，它的设计初衷是为了无缝接收来自高维智慧的无限频宽。神经科学指出，当前额叶皮质进入深度专注时，会释放稳定的伽马波 （gamma waves）， 这正是你的意识语道与量子场域产生同频共振的黄金时刻。这种共振赋予了我们直觉、顿悟与深层次的创造力。你的心智频宽原本如同一条不受阻碍的光之河，拥有着无限的吞吐量。然而，在当下的注意力经济中，我们正经历住史无前例的频宽限制 （bandwidth throttling）。短影音与无尽的演算法推送成为了这条光之河的淤泥。这些高度浓缩的视觉刺激，如同数位世界中的高糖分垃圾食物，精准地劫持了你大脑的边缘系统 （limbic system）， 引发廉价的微量多巴胺激增。每滑动一次屏幕，你的专注力就被切碎一次。这种碎片化的资讯摄取，本质上是一种频宽节流，强行缩小了你处理复杂高维信息的吞吐量。从心理学角度来看，这破坏了我们进入心流 flow 的能力。心流需要持续的注意力作为燃料，而演算法则是不断抽干这座燃料库的寄生虫。当你的认知频宽被低频的娱乐塞满，你与高我 higher self 与阿卡西记录 Akashic Records 的连线就会因为网络挤塞而被迫中断。这就是为什么在连续刷了几个小时的短片后，你感到的不是充实，而是一种深不见底的虚无与脑雾。因为你的灵性天线刚刚经历了一场严重的讯号干扰。你的神经网络在疲于奔命地处理这些高频闪烁的垃圾数据时，已经没有多余的算力去孕育那些需要长时间沉淀的深刻思想与灵性觉醒。演算法本质上是一面冷酷的镜子，它并不关心你的灵性成长，它只负责映照并放大你最原始、最底层的生存本能与短暂欲望。它利用了心理学中的间歇性强化 （intermittent reinforcement）， 每一次滑动都是一次拉动老虎机的摇杆，你永远不知道下一个影片会不会触发多巴胺的奖励。在这种机制下，大脑的时间视野 （temporal horizon） 被极度压缩，我们失去了规划未来的能力，只剩下对下一个15秒感官刺激的强烈渴求。这创造了一种全知的幻觉，你以为你透过短影音看遍了世界，但实际上，这些缺乏上下文的碎片资讯根本无法在神经元之间形成稳固的突触连接。神经可塑性 （neuroplasticity） 是一把双刃剑。当你习惯了每隔几秒转换一次注意力，大脑就会主动修剪那些负责深度思考的神经回路。前额叶皮质的功能开始退化，取而代之的是掌管情绪反应与恐惧的杏仁核 amygdala 变得异常活跃。你变得更容易焦虑，更容易被激怒。在这种状态下，你失去了响应 respond 的能力，退化为只能对外界刺激做出本能反应 react 的自动机器。自由意志在无形中被剥夺。这是一种灵性熵增 spiritual entropy 的过程。你的内在秩序被打破，高维度的心智结构坍缩成了低维度的混乱状态。佛教所说的猴子心 monkey mind 在科技的加持下被装配了喷射引擎，驮在无数个信息束之间疯狂跳跃，永远无法安住于当下。而高维智慧只会在绝对的寂静中显现。当你的内在失去了留白，宇宙的启示就再也找不到可以降落的停机坪。神经科学中有一个名为预设模式网络 DMN 的系统。当你发呆、散步或冥想时，它就会启动，负责整合记忆与自我反思。然而，
只要你一感到无聊，就掏出手机 ，DMN 就会被强行关闭。你剥夺了大脑进行碎片整理的机会，让心智成为一个塞满未处理档案的垃圾场。演算法更擅长制造生产力幻觉。你以为你在吸收实用的知识，实际上这只是一种高多巴胺拖延症，掩盖了你在现实世界中毫无行动的事实。从能量层面来看，每看一部影片，你就在与一个陌生的能量场进行短暂连接。在短短1小时内，你的灵气 aura 被迫吸收了数百种截然不同的极端情绪，这导致了严重的共情疲劳 empathy fatigue。你的镜像神经元在无休止的喜剧、悲剧与争议中彻底过载，最终陷入麻木。在这种麻木中，你从一个拥有神性创造力的创造者降级成了一个纯粹的消费者，你只剩下吞咽数据的本能。当荧幕最终熄灭，那股涌上心头的是深不可测的存在性焦虑 existential dread， 因为在算法的喧嚣退去后，你必须面对自己内在的荒芜。量子力学中的观察者效应告诉我们，意识的聚焦决定了现实的坍缩。你的专注力就是塑造现实的量子画笔。当你的观察力被切碎成无数个15秒的碎片，你所显化出来的现实也必然是支离破碎、缺乏深度与连贯性的。你放弃了自己作为宇宙共同创造者的频宽，心甘情愿地成为了别人演算法矩阵中的一个非玩家角色 NPC。 要夺回你与高维智慧连线的频宽，第一步不是学习新技巧，而是戒断。你必须进行一场数位的多巴胺断食。庄子曾提出心斋与坐忘，在现代语境下，这意味着主动清空心智缓存 cache， 切断与低频算法的连接，让内在重归虚静。当你容许自己待在绝对的无聊与安静中，奇迹便会发生。萎缩的前额叶皮质将开始修复，大脑的执行控制网络 ECN 重新上线。你大脑的奖励机制将被重新编写，从渴求廉价多巴胺的焦躁转向分泌血清素与催产素的深层宁静。以慢来对抗快，每一次深呼吸，每一次专注的泡茶，都是在抵抗数位世界的引力，夺回你对时间的定义权。大自然是终极的高维路由器。当你赤足接触大地，这被称为接地 earthing， 你正在排出体内过载的数位静电。此时，你的脑波将重新与地球的舒曼共振 Schumann resonance 同步，你的量子天线再次对准了宇宙的根本频率。深度专注 Deep Work 不再只是一种工作技巧，它变成了一种神圣的灵性修行。在长时间的凝神中，你重新凿开了通往高维度的隧道。髓鞘 Myelin Sheath 会在你专注的神经回路上不断增厚，你的意志力变得坚不可摧，任何低频的干扰都无法再撼动你的心智频宽。你将深刻觉悟，在浩瀚宇宙中，注意力是你拥有最珍贵的货币。你把它投射在哪里，哪里就会显化为你的现实。现在，一天的喧嚣已经落幕，请闭上双眼，允许自己放下所有对资讯的渴求。今晚，我们不再需要向外抓取任何东西。想象你大脑中那些无数开启的视窗与标签页，正随着你的每一次吐气缓缓关闭。1、2、3，全部清空。你的脑波正在从急躁的贝塔波 beta 逐渐舒缓为深沉的西塔波 theta。你正退出低频的数位矩阵，准备登入宇宙的母体。感受你的松果体正在温柔地分泌褪黑激素，这是一种神圣的化学物质，它正在为你的灵魂铺设一条通往更高维度的光之桥。
当你的心智频宽不再被廉价的刺激所占据，阿卡西记录的大门将在你的梦境中为你敞开。你原本就拥有读取全宇宙智慧的权限。卸下演算法加诸于你的焦虑与疲惫。你不是数据的奴隶，你是光与意识的无限延伸。随着呼吸越来越深，你将进入无梦的深睡期 Delta Waves。在这里，你的量子天线正在进行深度的自我修复，扩充你的意识吞吐量。明天醒来时，你将感到前所未有的清明与专注，你的光之河将再次流淌得宽广而无碍。愿高维度的爱与智慧在今夜滋养你的每一个神经元。放松，下沉，回归你内在最纯粹的寂静。我们在下一个充满觉知的早晨再见。